Hello， 我是阿伯。今次咧同大家睇下只我最中意嘅丧尸题材嘅游戏 After the Fall VR。游戏咧今次登录到 Quest PC VR 同埋 Steam 嘅平台，支援单人、多人模式同埋跨平台嘅连线。游戏会喺12月10日咧就正式有得玩啦。而家喺 Quest 同埋 Steam 预购咧，仲会有早料优惠。大家睇完晒呢条介绍片之后咧，如果中意玩嘅就快啲预购啦。游戏的故事发生在2004年，灾难发生20年之后，周围都变成废墟，被冰雪覆盖。雪种人横行，为了生存，人类被迫移居地底。玩家就要扮演一个名为 Runner 小队的队员，负责冒险收集补给物资。游戏开始的时候，大家就会见到一部街机，咁基本的 setting 就在呢一度做设定啦。游戏分为故事模式同埋 PVP 对战，咁 PVP 模式最多支援8个玩家连线，而故事模式最多支援4人连线。游戏难度有3种。玩家的基地设在地底。游戏场景设计到污糟邋遢，周围溶溶烂烂，残旧的物品细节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基地亦都分了不同的区域，不过而家是抢先的试玩版，开放了的部分暂时只得2个，而故事模式暂时亦都只得1关。故事模式开始之前，大家会在一个安全室度做准备，同队友沟通好，装备整理好就可以正式出发了。游戏根据剧情一个个关卡咁向前推进，每完成一个小的区域大家就会经过临时的安全屋。咁大家就可以用殺喪屍得翻嚟嘅積分去補給管狀炸彈、腎上腺素等等。武器方面暫時見到就有6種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大家就會有一支基本嘅手槍。推圖嗰陣，隨機就會見到其他已經瓜咗嘅 runner， 喺佢哋身上都會有武器或者炸彈可以執到。至于解锁其他嘅枪大家就要搜索一下特殊嘅物品。好似第一关就有一张 key card 去打开一间房，入面就有机会会有其他嘅枪解锁。咁另外一个比较特殊嘅物品就系 floppy 嘅磁碟，大家见到嘅时候记得一定要执。经过安全屋的时候，将磁碟放入部机，成功完成了整个关卡的时候就可以随机抽到枪的升级配件了。抽到的配件配合了解锁的枪，那就可以在基地的一间维修房去更换配件或者升级你的枪。咁自己拆槍嘅 game 我都係第一次玩，都幾正嘅。試玩版只得好少部分嘅遊戲內容，咁暫時嘅玩後感滿分。我覺得 After the Fall 是一隻結合了公認第一的 game Half-Life 和近期在 Steam 和 PS 推出的喪屍遊戲 B4B 的混合體。遊戲畫面都相當之高質，僅次於 Half-Life。 槍的造型和升級配件都有幾分似，場景的氣氛也做得很好。
咁而推图嘅模式咧都几似 B4B 嘅，配件咧要随机抽，管状炸弹、特感、打抛子、大佬嘅弱点，话佢系 VR 版嘅 B4B 咧都真系唔过分。一隻游戏有冇心去开发呢？睇啲无关痛痒嘅细节咧就会知道。我自己咧都好期待正式上架嘅日子快啲到。好啦，今集 After the 4VR 嘅介绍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咩问题或者分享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哋。我系阿伯，多谢大家继续支持广东话频道 VR VRHK。我哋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